这只台湾纯海水养殖的白虾，不管是直接开水穿烫，或是用麻油爆香加点米酒慢慢煮到虾壳翻红，又脆又嫩的白虾吃起来肉质鲜美又弹牙，是许多老饕的最爱。但最近因为气候异常以及陆客大量来台，导致供不应求，白虾产量严重失衡。因为今年的气候各方面都变化蛮大的，所以有一些地区他们养殖并不是很顺利。那另外就是接近年关，也会造成抢购的那种热潮。原本白虾30只一台斤只要150元，而今年却要价230元，创下有史以来的天价。过去一台斤大约30只，太小的餐厅还不收，但因为气候的异常，虾子还没长大，体型大约是过去的2/3，因此大概要50只以上才会重达一台斤。但今年因为供不应求，商家为了抢陆客观光的商机，只能硬着头皮收购。这就是市场的需求啊，就是讲你像阿拉啊，因来的时候你这板刀的时候，算到咱伊速度较紧，还佫有量。你大买的时候伊就是无价，所以讲伊这市场的需求佫无同款啊。大买是爱饲较久，咱成本佫带较重。伊细买的时候就是讲你即马呢，大家唔得硬有糖啊食。就是安尼啊。我下着这陆客的需求啊，这细只就赶紧就销了。对，所以这观光客有差啦。拢未富大就叫唔了。对。因黑潮流经东海岸，调节海水的温度，因此冬季白虾以东海岸养成率较高。再加上东海岸是以纯海水养殖，生长期限拉长，白虾肉质结实又大只，难怪陆客不惜荷包也要吃上一口。东台新闻陈敬业成功之报道。